今天金州勇士坐镇主场，迎战扫了当家球星伦纳德的快船。尽管裁判连对面的教练都驱逐了，可勇士依旧不敌快船。没办法，作为一名出色的体系尖兵，库里哥哥在带队能力这一项上确实无法与哈登这种顶级的全能超巨相比。不过就今天这场比赛来说，斯蒂芬真的尽力了，31投15中，狂砍41分，他将体系尖兵的职责发挥到了极致，可以说是虽败犹荣。最近我的歌迷朋友们也是有不少人发来疑问，问演唱会啥时候开。我原本的计划是等寒假过去，这样风险稍微小点，毕竟之前连我倾情演唱的 K 歌之王都被下架了，多少有点心寒。可是此情此景，知己难寻。那么麦克，冷啊冷，疼啊疼，哼啊哼，我的心哦，等啊等，梦啊梦，风啊风，请你拿了我的给我送回来，吃了我的给我吐出来，散散红星里面的记载，变成只是对白，欠了我的给我补回来，偷了我的给我交出来，你我好像花圈般恋爱，每次都是柴。洗刷刷洗刷刷，我洗刷刷，洗刷刷洗刷刷 ，One two three go， 上啊上，晃啊晃，撞啊撞，多可惜哦，想啊想，唱啊唱，让啊让，请你拿了我的给我送回来，吃了我的给我吐出来，闪闪红星里面的记载，变成只是对白，欠了我的给我补回来，偷了我的给我交出来，你我好像花圈般恋爱，每次都是柴。洗刷刷洗刷刷，我洗刷刷，洗刷刷洗刷刷 ，One two three go。